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富翁聊天术，赚钱真快速。今天这一集我们来谈什么东西是超越价格之上的神秘力量。我们现在所讲的这个一整个系列都是针对岁行阴阳线，在之前我有跟你教过岁行阴阳线的 K 线模型，我也提过位置相对论，也提过布朗运动，也提到赌徒谬误小数法则，也跟你提到凯利公式，你的钱该怎么做配置，要跟你讲到所谓五行转折的口诀，那么也跟你提到 K 线的适度空间。那今天的这一集我们来跟你谈 K 线的时间法则的时间法则。投资朋友，有哪一种神秘的力量它是超越在价格之上？我的看法是时间法则。时间它是超越在价格之上。我们常这样讲，一件事情要成功必须怎样？天时地利人和。人和放在最后面，天时放最前面。所以说有些东西像我们在做操作，我们常会以说啊，我要低买高卖。低买高卖是属于空间上的一个相对低跟相对高，可是空间的这个时间轴的这个轴的空间轴，它还有属于时间轴。所以上一集里面我跟你提到 K 线的四度空间，哪四度空间里面就已经有包含了属于时间的维度。所以说我们在看这个价格的同时，里面你要知道时间的法则，时间是超越在价格之上。举例来说，例如说突然间一个消息出来了，消息影响价格下跌，消息影响价格做跳空突破，请问这个消息为什么出现？你说啊，因为什么东西突然间出现的？事实上在我们整个一个时间轴里面，有些东西时间它就像一个轨迹一样，什么时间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其实都已经注定好的，那只是一个消息出来而已。你说很神秘，没有错，因为我们人所处的这个空间里面，其实我们对于时间其实还是不是很了解。我们现在只看到我们的东西嘛，高长宽高而已，三度空间，事实上还有个第四度空间的所谓时间轴。那这个时间轴对于我们而言，我们现在只能看到什么？它是一个连续的，就是说过去我们回不去，未来它也还没到，我们现在只能看它当下而已。所以这个时间我们要怎么样去利用它，来让我们的操作能够 有所依循。好，所以我们提到所谓时间周期的长度，我们要看什么？看波峰波谷，波峰波谷什么意思？之前我有教过你这个 K 线的五行转折，这个转折的用意，其中有一项，去判别波峰跟波谷。好，例如说，我们来看这边，你看哦，这一波里面，这是波峰，峰对不对？波峰嘛，然后是波谷，有没有？它是这样子的一个周期，上去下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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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上去，是在一个周期里面。的周期的循环里面，我们说的正弦波的峰波峰，峰就是山峰的峰，波谷山谷的谷，最高跟最低的这个尖点，你看起来好像是说哦，这突破这跌破，突破跌破，突破跌破，可是这个价格的角度里面来看的话呢，对到时间，它有所谓的，一般我们这样看哦。峰与峰之间的时间长度，峰与谷的时间长度，谷与谷的时间长度，还有谷与峰的时间长度，有这四种，哦，就是波峰跟波谷的时间长度，还有波峰到下一个波峰的时间长度，以及波峰到波谷，波谷到波峰，或是波谷到波谷之间的时间长度。好，那有这四种里面，我们有这七种法则，你把它记起来，哦，第一个是它如果是在多头市场的话，波谷的时间短，
波峰的时间长，如果在空头，波峰的时间短，在波谷的时间长。也就是说，你怎么知道现在是多头还是空头？看它的时间所落的长短。因为一个大趋势如果是往上的话，波谷一定是很短，波峰它可能是强势整理，所以它的时间可能会这样拖得很长。那如果是一个空头市场的话，它每一次的反弹是怎样，又急又快，它可能这样尖头反转，所以它的这个时间会很短。那落底的话，打底嘛，它可能时间在拖长。所以再看一遍哦，多头的话是波峰波谷短波峰长，空头是波峰短波谷长。好，投资朋友，我们举例来说，例如说像这边，为什么打下去之后马上迅速又反弹？为什么？你看这边是不是加速急杀，加速赶底，赶底之后造就的这一波的上去的过程里面，是在多头里面波谷短波峰长，所以这个打到尖点是马上要上去的。好，那你看为什么它这一波它会造成这样的一个上涨？一样嘛，下去对不对？然后又上去，所以你去看它时间，时间长短，那你就知道空头还是多头。这是第一项。第二项，如果你要看波峰跟波谷的话，它有分哦。我在多头市场看波谷会比较准，看波峰会不准；在空头市场是看波峰会比较准，看波谷会比较不准。你懂我讲什么吧？一个循环里面，并不是说头跟底都很重要。如果在多头市场的话，它很容易怎样？压力过高点。所以说，你去说啊，在多头市场里面去说啊，它是压力，它是一个波峰。这个准度会比较低，但是你看它的波谷会比较准，有没有？那如果是空头市场的话，下跌反弹再杀破，所以这个波峰会比较准。波谷的话，找支撑，可能支撑不撑再破底，破底之后一路往下做，测支撑破支撑测支撑再破支撑，所以波谷会比较不准，波峰会比较准。好，这是让你看多头跟空头。还有，我怎么样知道这个趋势从多转空？波峰到波谷的时间，它的时间如果长于上一次波峰到波谷的时间，那表示多头趋势转成空头。好，例如说，假设上一次从波峰到波谷，就是说从高到低，假设如果跌了13天好了。那这一次从高到低跌多少？跌了25天或跌了30天？那请问，这个是告诉你说多头趋势转为空？你知道我意思吧？一个多头趋势里面，它拉回的时间其实应该算短，短的话才能够再马上往上攻嘛。因为一个趋势要成立的话，拉回可以很合理，但拉回的时间不能拖长。你一拖长，去跟前面的过去比较。如果过去的惯性是说每一次拉回五天就做突破，拉回八天就突破，那奇怪，怎么这一次拉回了三几天都还没突破？那可能就怪怪的啊。可能趋势开始是在做扭转。好，那一样道理，波谷到波峰的时间，就是从底到高的时间，如果大于上一次波谷到波峰的时间，它可能告诉你多头逆势为多。例如说，假设这一次从底部到高点的时间，它已经反弹了21天，那这21天大于上一次的反弹可能只有5天到8天，所以要告诉你说这个地方的反弹时间变长了，过去的空头的逆势准备开始要转为多头了，你懂我意思吧？这个很合理啊。假设每一次下跌之后反弹，反弹三天再破底，反弹五天再破底，反弹八天再破底。可是这一次的话，既然怎样，反弹的21天还在打底，还没破，就告诉你说这个东西已经开始怎样，逐渐底部出来了。所以现在我们所讲的东西，就是时间
当你一直是执着说啊，我从价格里面去看出什么轨迹、什么轨迹的时候，事实上你应该保持一个空间跟时间这两个维度，你都必须去看它。所以上一集我们一直跟你提到 K 线的四度空间，也提到所谓五行转折。所以这个波峰跟波谷你怎么去看它？之前我有教过你哈，五行转折。这五行转折里面有所谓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，然后口诀我也教过你，这个你自己去看哈，有时间你就看。那你想更了解的话，就看这个书里面有提到岁星阴阳线预测员有提到更详细的哈。但是我们现在教你是说，你如果有这本书，你看懂之后，透过我们节目上所教你的，让你能够更了解、更清楚，然后更精进。你如果没有这个书，你说看电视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可是你必须程度要够啊，不然的话我讲什么你也听不懂。我讲的你听不懂，那看的也没用。我讲的如果你听得懂，要怎样听得懂？有书的话，书互相做搭配，因为这是一系列的，从过去的第一集讲到现在的第八集。其实你看嘛，我们讲的东西那么多，外面比起来，其实很少跟你讲这些东西。一来他们不懂，二来没有人像我们的那么深入。所以说，预测这种东西其实它是可以学的，它是有功夫的。只是说这个东西愿不愿意有人教你，那你有没有这个机缘去学到而已。好，那另外再讲，如果以波浪来看，在这种末段的波浪，它的时间周期一定是短于前面几段的波浪的时间周期。它告诉你说整个趋势接近尾声。例如说第五波多头上升的第五波，它的时间可能比较短，可能会短于第三波或是第一波的时间周期。例如说假设末跌段的时候，它是以急速赶头的方式做喷出。喷出可能只有三天到五天，喷出完之后马上回档，而它的时间比过去还短。例如说，投资朋友，例如说你看哦，我们来看，例如说像这个万点，有没有？这个万点是不是这样子？上去的时候很短，时间很短嘛，马上迅速回档。而它上去的时间跟过去的时间如果比起来的话是很短，所以一个末升段或是一个末跌段，它的时间都很短，就像这个位置一样啊，有没有？上去就下来了嘛，还有这个位置有没有？下去就上来了。所以有时候这种末跌段就是时间周期短。你说这种东西指标看到吗？看不到啊。所以什么东西价超越在价格之上？时间法则。好，还有第六个，你看跌的时候是以风测法，好，记住哈，左移看跌，右移看涨，好，什么意思？这是个概念哦，就是说，例如说过去的时间周期是这样子，假设我们比喻来讲好了，假设34天它是个周期，过去波峰到波峰是34天，好，34天，那下一就是一个周期。上去下来的时候，它是一个34天。那下一次的时间周期里面，我们看到它的这个波峰是右移或是左移。如果是左移的话，表示什么意思？它上涨的时间变短了，下跌的时间变长了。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它告诉你什么？这是一个空头市场。所以看跌就这样子。如果左移就看跌嘛。那如果右移的话呢？刚讲这个例子。34天一个，如果是个周期的话呢，下一个周期里面，你看它那个波峰，原本是这边，移到这个位置，是涨的时间变长的，跌的时间变短的，所以说它是属于什么？一个看涨的一个趋势，好，这是属于看跌用风测法，那看涨用风谷法，记住哈，这口诀：左移看涨，右移看跌，一样道理。如果这是一个上一期的这个时间周期里面，它是个循环，那它的这个波峰在下一期里面，如果你看它的波峰再往左边移的话，表示什么意思？它下跌的时间短，反弹的时间长，所以就是看涨嘛。好，那如果是右移的话，一样嘛。这个时间周期到下个时间周期里面，这个峰底是往右边移，
所以下跌时间变长，反弹时间变短，所以他告诉你什么？这是个空头的看跌。好，所以这一二三四五六七的这七个法则，都围绕在这个波峰跟波谷的时间长度，而这个时间长度的神秘力量就超越在价格之上。所以当你在追逐这个 K 线的价格的时候，请你去注意到 K 线的时间纬度，它是一股神秘的力量，你懂的。我想你的转折你就能够抓得住。好，希望说这东西能够对你有所帮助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进广告休息一下。陈木的虎周年庆隆重登场，感谢长期支持与爱护，全面破盘价大回馈，全面破盘价大回馈。立刻拨打洽询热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通投顾这项以推数用数以全理电器审视观行度时，翁老师独创碎形 K 线预测学，融合西方财务工程的碎形几何及东方百年秘传的 K 线战法，让您提前预测明天，善用转折，看准一日行情受用不尽，看准三日行情富甲天下。02-2752-5868，陈通投顾值得托付。陈通投顾三大保证：第一保证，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；第二保证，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；第三保证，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陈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陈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。今天的高点在哪里？这个位置，9440这个位置。幸运之神来敲门，我们今天带会员空在9440，空到最高点杀下来，大获全胜。你说为什么我们能够空到最高点？其实节目上我已经跟你讲到了，我已经送给大家了，投资朋友，这是昨天12月9号礼拜五，这是什么数字？9441，我把它写出来。所以今天我们所做的动作很简单，早上挂架，然后呢，用两笔的方式，这笔是市价单，然后这笔是挂价单，空到烧到9350，所以今天是赚钱的。那为什么我们要放空？昨天你提到什么东西？这冲关的意义，控盘者掌握大的心态。很多人做空会以前波为停损点，一旦突破高点就空单停损，所以市场空单停损就是多头力竭之时，所以你要怎么空？9441空啊。所以早上你看什么？美国涨140几点，开盘开9420，请问强势还是弱势？弱势嘛，既然是弱势的话，就给它市价空、挂价空杀起来就对啦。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开盘的时候马上判断，这只是告诉你说行情的走势，你说他有没有办法可以预先知道？我不要去跟你做争辩，我证明给你看。当你还在怕的时候，我们已经算出来了，所以我们就这样做，这样做就这样赚钱。你说今天大盘过高点，那又怎么样？重点是你要避开这一波在涨的过程里面你被嘎空的风险，你要闪过啊，闪过你才能够赚钱啊。就跟之前我给你提过的，有没有这个位置？为什么要放空？你能够避开嘎空，你才有本事放空。这边放空
杀下来破底的时候，投资朋友有多少人这个位置做多翻多嘛？很多人说老师啊，你为什么不做多？我为什么要做多？我放空对不对？杀下来之后，大家拼命说老师啊，你为什么不放空？我告诉你，阶段目标达阵，准备下一轮520点。好，反弹的时候我怎么讲？慢慢来。放空赚钱下来回补完之后反弹再空流仓下来赚钱，是下来赚钱回补，对不对？礼拜一回补，反弹的时候放空，打不下来不流仓，隔天跳空再涨，是必须搭空，你在停损，我在放空，五在空，打下来之后，从开高走低回补，见好就收，隔天再开高，再空再补，所以要赚钱，涨又没关系啊，你还是赚钱啊。这个位置12月8号，投资朋友，距离前高只差一点点而已。我怎么讲？控盘者每次都在玩什么穿头破脚的戏嘛？我问你信不信呢、啊？所以你既然知道他是穿头破脚的话，你要怎么做？不要硬做。当时这个位置是跟你提到，我们桌上都有教过你啊，纯阳线多头反扑是属于上跳形变兵形式的兵红直趋形，有没有？都教过你离黑战车。好，所以当时我们是这样子，在涨的过程里面，像礼拜五的时候打不下来怎么样，就不留仓了嘛。何必留仓呢？对，赚钱回补反弹，在整个过程里面，如果空不下去，你就不要留仓嘛。好，不留仓，为什么不留仓？礼拜老师告诉你，预估高点9441，冲光1亿嘛。我们等到人家停损的时候，我们再来空。所以礼拜29号，12月9号，我怎么讲？小心下个礼拜的线型反转。为什么这么讲？因为这一组线为冲关关键之一役，我的看法是偏弱。你说老师啊，收红怎么会叫弱势？如果礼拜一会反转，我是利用礼拜一的线型反转的高点，我还做空就好了，有没有？就告诉你了，为什么？开盘弱势无缺口，从真实变隐性缺口，还有现货平顶没有成功。过去的高点9404，还有9500，是过去的去年套牢区，就这个意思哈，有没有？这是前面的高点9404、9500，所以而且现在又来到所谓的布林通道的上缘区，这个我都教过你了，所以就为什么我告诉你说我们就是不留仓，上去放空赚钱。你说这个线型有没有反转？阴线吞噬，叫空头吞噬。所以当今年的高点跌破大家的眼镜的时候，请问串告时候你不然要不要重数？你要不要重数？你要不要翻多？所以不要去学那种没有用的东西。我不是说波浪不好用，是说你的波浪必须结合 K 线，而且你要学对方法。你学错，你做错，你死更惨。像昨天的线型里面，你看嘛，礼拜五跟礼拜一的，我们给会员存的稿写什么？9441是高点，预估 K 线收黑，高点9399突破，才是灾难开始。看法是不必理会利多，会促使卖压出现。时间10点到10点半，就这一段，是刚好10点到10点半的这一段下杀。所以时间是不是超越在价格之上？其实这些都有方法的哈。所以投资朋友，我的看法，好，我们跟大家做分享。开盘的时候做预估，判断是弱的。好，那这组阴线吞噬，我的看法是，我认为今天是属于8879反弹的第21天，提防拉回起跌的开始。所以明天拉不上去，卖压出笼还是收黑，所以我明天一样继续再赚，跟上脚步。配合公司的周年庆，我们现在有个破盘感恩大回馈哈，
翁老师即将在12月底告别荧光幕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就不收会员了。想加入的，跟上最后一波的机会，因为以后我们会在一样会员服务，但是节目上的话呢，我们就不上节目了。把握这机会，我们明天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